咱们得说说这个蒙古戈壁，它呀可不是一般的大。从西边的准噶尔、吐鲁番，一直延伸到东边的大兴安岭西南，这地方天山、阿尔泰山、杭爱山、大兴安岭、阴山等山脉环绕，形成了一个大盆地。上回咱们说到，汉帝国在河南之战中大显身手，一举拿下了河套地区，还建起了朔方郡。可匈奴哪肯轻易认输呀，战败后还是频频的骚扰朔方，一心想夺回河南之地。汉武帝一看这架势，心想这还是没打服呀，那就彻底给匈奴点颜色瞧瞧吧。于是公元前124年，汉帝国对匈奴发起了漠南之战。这次行动，汉军分兵东西两路出击，卫青亲自挂帅西路军出高阙指导匈奴的右线王庭，东路军则由李希和张四公领头出右北平牵制匈奴左贤王。匈奴对卫青的突击战术早有耳闻，毕竟他那长袭奔突的本事让人不得不防，所以啊，匈奴右贤王把王庭藏在了蒙古戈壁的深处，远离长城。咱们得说说这个蒙古戈壁，它呀可不是一般的大。从西边的准噶尔、吐鲁番，一直延伸到东边的大兴安岭西南，这地方天山、阿尔泰山、杭爱山、大兴安岭、阴山等山脉环绕，形成了一个大盆地。在蒙古戈壁的腹地，降水和蒸发量差距巨大，地表河流难觅踪影，但是地下却藏着丰富的地下水。特别是戈壁东部靠近季风区和高山的地方，地下水啊还时不时的冒出来，形成一些小湖泊。游牧部落对这些水源了如指掌，但对于汉军来说，没有向导，穿越戈壁可是凶险万分。一般来讲，汉军想穿越蒙古戈壁东部还有一个难题，那就是地势太平坦，既没有河流也没有山地指引方向，很容易迷失在戈壁中。卫青这次要进的戈壁西部就不同了，过了中蒙边境却有一条山地带为他的突袭提供了路线。这些山地啊，可以说是阿尔泰山脉的东部延伸，但因为山势平缓，周边低地已经变成了戈壁，所以啊，被称为戈壁阿尔泰山。匈奴右贤王就暂居于戈壁阿尔泰山的东南部。从地理上看，匈奴右翼的核心区在阿尔泰山、杭爱山之间，而戈壁阿尔泰山则是他们南下漠南草原的跳板。即使匈奴右贤王这次不在，戈壁阿尔泰山也是他们南下的必经之路。从地理结构上看，呈现断块状的戈壁阿尔泰山大致啊分为南北两块，北部那条系与阿尔泰山主脉相连，北与杭爱山相望，并在其间夹出了一条湖谷。这片山地啊，就是汉史中多次出现并爆发大战的俊基山。在俊基山的东南部有一段山体名为富阳巨山，在山地的东路还有一个曾经出现的汉匈之战中的城邑范夫人城，这应该是汉军突入塞外最北部的据点，主要是预警用的。范夫人城的名字源自筑城的汉将去世后其夫人继续守城的故事，不过这都是后话了。最起码在漠北之战前，汉军是不可能有能力在此筑城的。卫青这次突袭战术上是成功的，匈奴右翼啊损失惨重，共计损失了 1.5 万人及数以百计的牲畜，但遗憾的是右贤王本人却突围成功，汉军追击了富阳巨山区后停止了追击。富阳巨山后来成了匈奴防御汉军北上的第一道防线。卫青北击匈奴右贤王虽然赢了，但要将匈奴挤出漠南这只是第一步，因为阴山草原除了匈奴右贤王不经营的西段，还有单于本不经营的东段，所以漠南之战中的第二阶段很快就以匈奴单于本部为目标展开了。跟以往一样，匈奴在秋季就发起了报复，攻击了代郡，攻击方为单于本部。根据匈奴的区域划分，前套至山西高原北部以阴山山脉为轴线的草原地带都是单于本部的地盘，相应的云中、定襄、雁门、代郡四郡也成了匈奴单于的猎场。为了回应匈奴的此次行动，汉军次年春季准备了超过10万的兵力对匈奴发起了反击，出塞方向是定襄郡。这次出击由于情报不足，没探知到匈奴主力，结果初春的攻击不算成功，只歼敌3000，帝国对此啊并不满意，因此这些集结而来的汉军并没有立即返回各自的驻地，而是撤回到了云中、定襄、雁门三郡休整，一个多月后又重返阴北草原。这一次匈奴主力终于是出现了，并且是由单于亲自的率领南下，还集结了左贤王的部队前来配合。但草原上的野战不确定性太多，最终与匈奴主力遭遇的并不是卫青所率的汉军主力部队，而是一支仅有3000骑兵的部队，3000对数万，结果呀可想而知，
这支部队坚持了一天多就被歼灭。不过在其他战场上，汉军也歼灭了万余匈奴人。从损失看，汉军稍占优势，战略目标也算是达成了。匈奴暂时放弃了漠南草原的经营，退回到了漠北。